中国女排在亚运会首战几乎是碾压对手，取得了胜利。不过，虽然首战告捷，女排队伍也是暴露出不少的问题。除了老生常谈的一传问题外，部分球员的表现也是令人担忧的。其中，自由人王梦洁的表现就更是令人失望。从世界女排联赛的时候，王梦洁的缺陷就已经暴露无遗，她的一传和防守方面都存在大问题。身为2015年世界杯冠军的他，也是被球迷承载着球迷对他的期望。可是，在世联赛的时候，他的接一传能力成了对手攻克的一大突破口，很多时候还要林立来替他善后。在备战亚运会和世锦赛的集训大名单中，球迷又一次的看到了王梦洁的名字。那时，大家都希望通过一个月的封闭式集训，王梦洁并没有让大家看到她的进步。在对阵越南女排的时候，王梦洁和李盈莹共同搭档，虽说中国女排还是取得了胜利，但是一传系统处于崩盘状态，连实力相差如此悬殊的越南女排的发球，这名世界冠军都没法准确地接一传，令人揪心。说起王梦洁，在2015年的世界杯之后，她成了奥运冠军林丽最好的搭档。去年的大冠军杯可以说是王梦洁国家队生涯表现的巅峰，有她在，林丽就能获得不少的轮休的机会。在各大国际性赛事中，这两人也组成中国女排自由人的坚实壁垒，因此王梦洁和林丽一直被许多球迷认为是中国女排的双保险。他们的存在让郎平无需为这个位置花费太多的心思。遗憾的是，从去年的排超联赛过后，王梦洁的表现就走了下坡路。在世界女排联赛的时候，甚至有球迷呼吁让上海女排的王维一顶替上场，她的一传能力相较于王梦洁来说要有优势的多，郎导应该给他们有公平竞争的机会。如若真的是这样，中国女排的双保险孔只剩下林丽一人，王梦洁是时候重新被考察了。所以我们也期待王梦洁能早日重获新生，成为郎平麾下又一利器，为我们奉献上更加精彩的表现。